再把焦点转回到台北股市，台股今天上涨将近百点，除了像是股王大力光、台积电、鸿海电子三王领军上攻之外，早盘看到国巨等被动元件其实也贡献不少，而午盘过后则是出现多空交战，被动元件呢最后是爆量拉回。但是没想到为了不让电子股专美于前，现在看到金控股他们则是挟带着财报利多，今天表现还算是不错哦。就先来看到了金控业者的公布前四月的获利，整体的产业已经赚超过1300亿元，其中富邦金四月份就大赚60亿元，累计前四月份的 EPS 就达到2块钱以上，重新夺回获利王的宝座。就赶紧来扫描一下，其中看到了富邦金刚提到了四月的获利达到60亿元，国泰金其实紧追在后达到42亿，星光金啊、中信金跟兆丰金则是排名到前五名。统计前四个月的税后纯益呢，看到了富邦金比去年同期成长85%，另外像是国泰金也成长83%，黑马股则是看到先前股价非常强劲的星光金，年增幅度有高达8倍之多，还有像是中信金啊、兆丰金等等，年增幅度都有达到30%到76%左右，那 EPS 分别都有达到0.72块钱到2.2块钱以上。另外，除了这几家公司之外呢，还有哪些金控业者也公布了获利？我们一并扫描，像是玉山金的部分，前四个月的获利有达到60.5亿元，也是要比去年同期成长哦。再来看到了台新金，还有像是永丰金，甚至开发金的部分，前四个月的税后获利呢，都是有达到42亿以上的水准，那年增幅度呢，有达到14%，甚至看到了开发金成长幅度也有达到1倍以上 ，EPS 分别都从0.29块钱到0.59块钱也有，就代表着目前看到金控业在前四个月获利赚饱饱的情况了。那现在看到了现在获利这么好，一定当然会希望还要来得更好。那刚好呢，现在这两天的国际夯话题也看到了马来西亚经过了正式的政党轮替，现在马上就有人在问啊，因为先前金控呢进军南向失利，未来到底还有没有机会能够持续的扩大布局呢？对此我们马上带你看到在于中信金的财务长，他就表示说不排除会重启并购的布局哦。观众朋友还记得吗？因为日前看到我们的国内金控业者进军马来西亚是不断的失利，从中信金先前看到要收购苏格兰皇家银行马来西亚的子行，那金额大约是台币100亿元，但是没想到谈不拢，在前年的8月8号正式宣告破局。另外大家可能比较有印象就在于国泰金了，国泰金在今年四月份才宣布，因为他们要并购加拿大枫叶银行马来西亚的子行呢，这个金额有达到79亿元，同样也是谈不拢，在今年的4月11号才宣布破局的情况了。那时候大家市场就担心说，会不会是政府的新南向政策的一大挫败呢？不过当时呢，看到了金管会主委顾立雄，他就表示说，先前失利不代表是挫败的表现。那现在很明显可以观察到，马来西亚在这里政局变天的情况之下，总统府今天也发了新闻稿来祝贺马国大选顺利，而且还要强化新南向的合作哦。所以是不是代表在这里呢，马国的政党轮替、金控的并购又再度露出曙光，也是现在市场上在关注的重点了。当然生活消费讯息还要持续来留意到，现在中华电信哦抢推限时低资费的优惠，爆发了499之乱，同时也让股东们有点笑不太出来，因为在短短三天市值恐怕蒸发了超过200亿元，股价连跌三天的台湾大哥大恐怕也有超过100亿元的市值消失。不过就有外资认为说，三大电信业者为了因应 5G 的前期投资，会希望在 4G 的获利解套，销价竞争的状况未来渴望能够改善。手机上网吃到饱，价格战火不断延烧，中华电信这一次限时低资费方案吸引庞大人潮，无非是想挽回流失客户。中华电信在第一季它的电手机的这个所谓的行动用户啊是下滑的啊，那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导致于说他们在所谓 ARPU 时，也就是所谓的平均的账单的金额是长期呈现下滑的趋势啊，所以某些程度上使得他们的现金流其实也出现了这种下滑的状况啊，当然也会促使的这些
竞争者更强调要去把客户给留住，这个就会形成一个比较恶性的一个循环。低价竞争，几家欢乐几家愁。自从中华电信宣布推出限时优惠后，三大电信业者股价直直落。中华电信短短两天就重摔3%，就算11号小幅反弹，估计市值蒸发超过200亿元。台湾大哥大则是连续3天收黑，粗估超过100亿元的市值凭空消失。远传股价则在11号反弹0.81%，在电信三雄中损失最少。基本上，如果把这样的一个客户数给留住，甚至用低价的这个所谓低资费的方案来抢客户的话，那会使得后段的这些电信商面临更大的压力哦，因为毕竟在这后半段这些厂商当中哦，其实都处于一个亏损的阶段。什么样的方式能够回到一个合理的一个资费的话，这其实基本上还需要很长一段时间，因为毕竟厂商在今年的策略当中还是未来还是会不定时的推出一些促销的方案。尽管短时间内资费价格战不会停止，但有外资指出，三大电信会希望4G获利扩大来因应5G的前期投资，未来一定会改善这样的状况，对电信业的获利表现也维持乐观态度。记者万全华联时修台北报道。